哥，你能不能挑战一下，把这些生蚝做成我们吃不起的样子？是呀，这清蒸个小哥已经吃腻了。老爸，又是你出的馊主意，对不对？整天找茬，不搞了。还管不哦？哎呀，你弄一下嘛，我今天愿意帮你拖地板。我还可以帮你洗厕所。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哎，去哪？拖地？还想跑？生蚝肉起来，做个生蚝汉堡。先来做个汉堡皮，酵母粉、牛奶。生蚝来吧，荔椒粉、胡椒粉来一些。这个煎起来就是汉堡的馅。香菜、生蚝大汉堡搞定。剩下这些放点炸粉，做成披萨。哥，你弄好了没呀？哪有那么快？地板拖好了。哇，你这衣服新买的，看着还不错啊。那当然啦，这是我在德国上面买的 Hello Boss 防晒服啊，夏天穿刚刚好，既防晒哦，又轻薄透气。还有这宽松牛仔裤哦，基础百搭，关键还100元不到。点过评论区哦，还有机会抢1000元500凯优惠券呢。哇，这么划算啊！这还是品牌专供的啊，逐渐查验，正品有保障。真羡慕哦，不像我每天都在外面被太阳晒。你少来呀、链接就在评论区啊，你去选嘛，我来买单。现在还有折扣的，更便宜一些。那谢谢哥啦。哇，这生蚝汉堡哎。对啊，带走啦。拿去吧。生蚝拼上来，洗洗碎，进烤箱，生蚝披萨，虾滑搭配生蚝。整个10分钟。哦，葱花，清蒸虾滑生蚝，开个榴莲，来碗芝士泥。用火枪把表面的芝士给它烤干，来个中西结合。开玩笑的。风味烤生蚝，搞定。来，上菜。哦，这生蚝看到个不离高度呢。肯定哦。来，清蒸的生蚝披萨。哦，味道应该可以吧？哎呦，确实不错。哥，你这披萨怎么吃起来像海蛎煎一样？啊，生蚝不就是大型海蛎？这榴莲生蚝超级爽的，一口爆浆。哎，我给你点评一下，这饭哦做了是袂歹，但是也无做到吃不起的感觉的耶。别说了啦，厕所洗了没有？啊，你挑战失败，你谁拿厕所啊？哇！